很好吃哎，很好吃哦。哎，外面焦糖是厚，是你喜欢的？就像我们买那个日本的焦糖 ice cream，是那么厚。给几分？9分。很好吃。那个豆它只能内用，不是没有原因的。因为这种焦糖东西带回去吃会出水，就不会那么脆。好好吃哦。我是小莫，欢迎点赞追踪，感谢大家观看。